如果你碰到大雪怪了，该怎么办呢？拿出武器，还是马上逃离？别忘了，当你走在森林里，听到走路的声音时，可能就有人在暗处偷偷观察你，准备对你发动袭击。那么，大雪怪的真正身份究竟是什么？它是否真的存在？就让我们一起感受那种让人不寒而栗的寒意，深入探索神秘的世界，揭开大雪怪神秘面纱的真相。各位异界搜查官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一项鉴定师艾伦，今天我们要来鉴定一下，究竟大雪怪是真的存在吗？大雪怪可不是普通的生物，它是一种神秘现象，甚至被认为是超自然事件。你可能听过许多恐怖故事，但今天我们要谈的是一个真实的事件，就发生在一个小镇上。在开始之前，请帮我按赞、分享及订阅，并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更多的鉴定报告哦。在一个又阴又寒冷的冬日，大地被一层厚厚的白雪覆盖着，强劲的冷风吹得树枝摇曳不停，宛如刀刃般切割着空气，嗖嗖作响，让人不寒而栗。此时罗伯特站在破茅屋前，注视着天色渐渐暗淡，心中渐生无聊和寂寞感。于是他想到了巴特詹金斯家，想去打打牙祭，找几个小鬼胡闹一番。他穿上厚重的皮帽，手握枪械，踏上了漫长的森林之旅。不得不说，这趟旅程绝对是充满了冒险和神秘感。当他穿越森林时，那寒冷的风不断刮打在他的脸上，就像是在挑战他的毅力和勇气。他不断地绕过树木和灌木丛，慢慢地朝巴特詹金斯家走去。你能感觉到这种刺骨的冷吗？大地覆盖着厚厚的白雪，强风像利刃一样切割着树梢，发出令人毛骨悚然的回音。罗伯特经过一片森林区，不停地哀嚎着。他为什么要来巴特詹金斯家呢？边走边抱怨。他的脚已经冻僵了。突然，他看到了一个黑黑的、毛茸茸的大影子。他吓得举起枪，大喊一声。可是天色已经暗了，周围的树木似乎都在向他伸出巨大的手臂。他急忙加快了步伐，直奔前方的房子。嗨，罗伯特叔叔来啦！一群天真的小孩子在屋外欢迎着罗伯特，让他心中的阴影瞬间消失。他和老友巴特开始畅谈，一起享受着晚餐，彼此嬉笑着。突然，巴特家的狗发出了一声恐怖的哭声，他似乎看到了什么怪物。听到这声音，巴特嘱咐罗伯特照顾好家人，独自走出屋外一探究竟。当巴特走出屋门时，他感到有一双巨大的眼睛盯着他，这让他整个人都毛骨悚然。他打开了屋外的灯，结果他看到一个黑色的怪物，全身被长毛覆盖，脸上却像是人类一样，正在从篱笆外面窥探他们的房屋。这只怪物至少有2公尺高，让巴特下意识想到巨熊。他立刻逃回屋内，告诉罗伯特有一只大熊出现在附近。罗伯特毫不犹豫地带着猎枪一起出去搜索，但是怪物已经不见了踪影。罗伯特转过房屋转角时，速度太快了，撞上了一个东西，整个人像是被撞飞一样，倒在地上做了个大滚翻。当他抬头一看，吓傻了，因为怪物就在他的眼前死死盯着他。他惊恐万分地大喊道：大家小心啊，别出去！那个怪物是萨斯可沃兹，超凶猛的野蛮人。听到罗伯特的警告，巴特已经回到了家里，两人急匆匆的奋力将大门关紧，可怪物已经紧紧跟在他们后面。怪物用胸膛的力量狠狠地撞向门，想打开门，屋里的妇孺们都吓得缩成了一团。这种僵持的感觉让人感觉像是几秒钟变成了一整个世纪那么长。突然，外面那股压迫力消失了，让2个男人感到很惊恐。他们拿起猎枪，再次冲出去搜索，可是夜色中除了怪物的巨大脚印，什么也没有了。罗伯特和巴特终于松了口气，他们感到幸运逃过这次危机，要不然进屋的那只怪物还不知道会带来多大的灾难。这件事发生在1962年的加州克列仙特地区，消息一传出去就引起了大批新闻记者的争相报道，人人都想亲眼看看这只神秘的大怪物。回忆起当时的情景，亲眼目睹怪物的罗伯特说，那2只好奇的眼睛透过黑色的脸孔死盯着我，那种恐怖的感受简直让人一生都难以磨灭。世界上有好多地方都有人看到一种全身被毛包覆的怪物，听说他们被称作萨斯可沃兹、杰克或是星代等等奇怪的名字。他们的外貌很像人类，但实际上却并不是人类，也不是一般的类人猿，而是一种更进化、更接近人类的动物。一般来说，这些怪物不太会接近人类，只会吃些树根、水果，或者捕捉小动物，像是野鼠、松鼠、鼬鼠、兔子之类的。这些怪物看起来也分好几种，存在于不同的地方。
但它们身上的毛却有一个共通点，就是都长得好长好长。不得不说，这么神秘的生物竟然存在于这个世界上，真的是太不可思议了。或许这些怪物跟喜马拉雅山上的雪人是同一种生物也说不定，因为据说那些看过雪人的人都说，雪人也是身上披满长毛的大怪物，是不是有点毛骨悚然呢？你知道吗？传说喜马拉雅山里有一种近似人类但却神秘不明的动物，它就是雪人。为了了解这种生物，探险家可是收集了它的脚印、便便、头发和居住的洞穴等等，进行各种分析和研判。其实，雪人可是分成两种形态哦，一种是巨人型雪人，身高高达2公尺50公分，除了腹部外，全身披着黑、褐、灰色的浓密体毛，实在是毛茸茸的超级大家伙。而另一种则是矮人型雪人，身高只有120公分左右，也是全身长毛，不过还会散发出一股吓人的恶臭味，让人无法接近。传说有些雪人可是性情凶暴，会聚集攻击人类，所以要小心啊。不过他们的智商可是相当高的，甚至比猩猩、猴子还聪明。他们能够利用敏锐的脑筋，躲过人类暗中布置的捕捉网，真是神奇又不可思议。事实上，不管是巨人型还是矮人型，他们的尾巴都已经退化了，这样就证明他们和猴子可不是一伙的啦。相较于猴子，雪人可是更接近人类的，因为他们可以像人一样直立行走，就算在夜晚，他们也有超敏锐的眼力、听觉和嗅觉，让他们在山谷间犹如风一般快速奔跑。不过，最近好像很少看到巨人型的雪人了，现在矮人型的足迹比较常见。探险家们在尼泊尔东部、阳金和不丹等高山国家都有看到他们的踪迹呢。关于雪人的起源说法不一，有人说他是外星来客，因为有时候他被发现的地方都是有 UFO 降落的地方，但也有人觉得他是尼安德塔人的后代，这个可跟我们的祖先有关也。那么问题来了，雪人是进化中的人类前身吗？各位搜查官们觉得呢？欢迎留言讨论哦。不过喜马拉雅山的当地人在冰天雪地中发现这种奇特的生物，就取名为雪人啦。其实在美国发现的森林人，以及在欧洲发现的野生人，也都是跟雪人属于同一种动物哦。不仅生长在冰天雪地的高山里，还有在各大丛林中散布。翻开历史，这一种类似人类的怪异生物在圣书中被提及，它就是野兽。在中世纪出版的亚历山大王传中，更是描绘了一个场景。亚历山大王与一个全身长满浓密厚毛的野生人展开一场激烈的战役。这些描绘或许表明着早在古代，雪人就已经与人类有过交流和接触。但是，这些神秘的动物后来却神不知鬼不觉地消失了，似乎躲进了遥远的山区丛林，过着与世隔绝的生活。对于这种身世不明的动物，该如何揭开他们的秘密呢？如果遇到了他们，该怎么办呢？面对这种神秘的超自然事件，科学的解释似乎毫无用处。我们只能靠着自己的勇气和智慧去应对。或许有一天科学可以解释这一切，或许这只是神话传说中的存在。但无论如何，我们都应该保持谦虚和敬畏之心，尊重自然，珍爱生命。对于大雪怪是否存在，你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里留言分享讨论。另外，各位搜查官们若收集到了一些新事证，或听闻任何新的谜团，请留言告诉我，我将尽快出具鉴定报告给各位。谢谢大家，如果你跟我一样，喜欢各种神秘未解之谜、奇异事件，请帮我按赞、分享，并且订阅我的频道，我将继续为各位搜查官们鉴定各种各样的神秘事件。最后，如果不想错过我的鉴定结果，请记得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更多的谜样惊奇。祝福帮我按赞、分享及订阅的搜查官们，在这充满未知和神秘的世界中，发现自己独特的意义和目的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